牛，你是怎么混的？你看你现在你同生圈里面连20个朋友都没有。嗯，你看你这些都是什么人啊？不是市场卖菜，你看这个是扫街的，这个还是保安，你看我的就不一样了。你看我的都是，你看工地老总还有经理级别的。阿红，人家再好再有本事，那都是别人，不是自己家兄弟朋友，再多也没有用，真正的兄弟朋友有几个就够了，不信你可以试一试。你看你说的，试试就试试，看好了啊。哎哎，王经理是吧？啊，对对对，不是，我就那个最近那个手头有点紧，你看能不能？啊？不是，这个可能电话卡了，换一个啊。哎，马总啊，啊，对对，是就没什么事，就想问你方不方便，我最近那手头有点。啊？怎么样，你的不行了吧？试下我的。你看啊、哦，这个市场里面卖烧鸭的阿勇啊、哦。喂，兄弟啊，我在卖菜嘞。哦，我在商场里面看上一部电话，还差2000块钱。两千啊，我转过去，够吗？好好好，够了，2000就够了。嗯，谢了啊、哦。怎么样？